消防车出击！好大的火，快把火扑灭！哦不，我怎么在漏水？我需要马上去墩墩熊修理厂。欢迎来到墩墩熊修理厂。你好，墩墩熊，我没有办法灭火了，快帮帮我。没问题，先跟我来清洗车间吧。先来用清水清洗一下。烟灰用清水洗不掉，加入特殊的清洗剂试试。泡泡变得好黑啊！用清水冲洗一下。烟灰洗掉了。接下来到维修车间，检查一下你的问题吧。水管破损的好严重，得换个新的了。你的油箱在冒烟，我来帮你检查一下吧。好多的烟，快用吹风机吹走它们。电线断掉了，来按照颜色接好。蓝色、蓝色、蓝色，完成了。缺了好多齿轮，放上新的吧。做得真棒！现在把空掉的油箱加满。搞定！太谢谢你了，墩墩熊，我要快些回到火灾现场。路上小心！小松鼠，不要怕，我来救你。小朋友们，快来认识消防车！看它红红的车身，超酷的！车顶上有警报器，呜呜响，告诉大家它要去救援了。车肚子里装着好多宝贝，有长长的水管，能喷水灭火，还有各种各样的工具，用来帮助被困的人。消防车是我们的灭火英雄，只要遇到危险，它总会准时出现。